好，那我们这边打算要探讨的是，神童高斯以及 LeetCode 2它当中跟最大天林子胜率的问题。我们这里特别强调那个神童高斯啊，他当然有一个故事啊，就是他在小学的时候，能够解答一加二加三，一直加到100啊，那很快把它解出来。啊，这个故事啊，很多人都知道。好，他其实有一段话，我们应该要特别把它注记起来。Finish Abelhive 啊，翻译中文的意思大概就是少，但是成熟。我们的那个刷立刻的问题啊，有时候那个解题方式当然很多，就是透过所谓的阵列回圈，不过它的问题啊变化多端啊，像这边立刻里面的第2348题，所谓的 number of zero field sub arrays 啊这样的一个问题啊，所谓那个只要是有没有田林的子阵列的个数？像这样的一个问题。好，那我们就先切到我们的一个简报。那我们看到这个LeetCode 第2348题这里面是所谓田林的子阵列它要去考虑它的一个总数。这边呢，他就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当然在这边我们可以看到田林的子阵列，我们这里先找所谓最大的最大的就是这两个这两个的长度都是2，元素都是0。那我们知道，在这个子阵列它里面呢，它长度是2的只有一个；长度是一的有两个，所以这边加起来是总共是3个。另外一个子阵列也是一样所以它的可能性，所有子阵列的可能性基本上就是3×2=6。那我们这边强调是所谓最大的子阵列。那这个所谓最大的子阵列，最大是什么意思？就是不能比它更大。好，那我们这边讲的一个大小，当然是有一个顺序关系了。这边当然所谓的顺序是一个所谓的偏序 （partially ordered set）。我们讲一般在离散数学的领域，可能会把它简称为所谓的 poset。那当然，S 代表的是一个集合。那这边我们是用包含于当成是它的一个偏序。那所谓的偏序呢，它要满足三个条件第一个条件是所谓的反身性那基本上就是 S 里面的所有元素呢，它基本上自己都会包含于自己。第二个就是所谓的反对称性。如果说 A、B 两个元素，它满足 A 包含于 B，而且呢 B 包含于 A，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呢，就会有 A 等，就必然是 A 等于 B。第三个条件是所谓的第一性。第一性的意思就是说，A 如果包含于 B，B 如果包含于 C，则 A 一定包含于 C。那当然，很多人就是说不想用。包含于这个符号，有些人他可能会用所谓的小于等于，
这样去解释，其实也说得通。那我们开始去解这个问题之前呢，我们当然就是说，总是要先观察一些现象啦，所以我们当初我就考虑，就是说，当你的情况呢是极端简单哈，就是说刚好就是四个零的情形。那我们这边知道，你一个零的子阵列总共是有四个，两个零的话总共有三个，三个零的话有两个，四个零的有一个。那这里面我们就把它累加起来，所以这个就是一加二加三加四，所以这边当然就是有公式解。这个公式解当然解出来就是十。好，所以我们也不难可以导出，当你如果是当你的那个子阵列哈，当你的题目的情况都是零的话，假设它是有 n 个的话，那我们当然就可以带入这样的一个公式解。好，那当然类似这样的最大子阵列的问题呢，其实呢也适用于力扣另外一个问题啦。好，我们待会儿先解决这个问题之后，我们再去考虑。那这个公式呢，其实我们可以，如果大家回想一下神通高斯的那个故事，就是一加二一直加到100，所以呢他的做法当然就是一加100等于101，二加99等于101，所以总共是有50个101，所以算出来当然就是5050。这个应该是有一部电影叫做《丈量世界》了啊。那也有同名的小说，也有综艺本啊。在台湾的话，好像是正中书局啊，它有翻译啊。所以我们解答这个问题，大概就从这里开始嘛。好，那以它这边一个例子来看哈，那像这边有三个零，这边两个零。所以这边当然就是3乘以4除以2，那这边就是2乘以3除以2，好，加起来就是它的解。所以这边的话6加3，所以这个解总共是有9个。那当然，它的测试的例子当然不可能每个都那么简单了啊。我们当然是普遍性的都要把它解出来。那所以，我们这里在程式撰写里面，我们就打算就是用一个 for loop 去整个去跑。啊，这个 for loop 呢？我们也方便起见呢，我们在跑它之前呢，我们可能先将这个阵列呢先做一点点小小的一个变形，首尾各加一，首尾各加一，它并不会影响到它最大子阵列的总数。那所以回圈呢跑当然是从这边开始跑，跑到这里结束。好，
那所以在应该是跑到最后这里，好，跑到最后这里，好。那所以一开始呢，这个变速呢，先一开始当然就是先设一，好，回圈从这边开始跑，啊，当然我们也不是真的说在这个阵列前面再塞一个一，啊，就是说我们在这里的初值，我们就可以先去做设定。那这个 A 的长度呢，一开始当然是零。啊，随着回圈迭代呢，我们这个 A 的长度呢，它到这边的话，当然很清楚，这边就变成三了嘛。长度应该是在下一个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算出来。那在这边的话，我们到最后一个这边，我们可以算到这后面的。零所形成的子阵列呢，它的长度呢，当然是二，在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算得出来。啊，所以我们的原理大概就是这样。那我们知道它的那最大子阵列长度之后，然后带那个公式嘛，啊，然后再整个再加总，就可以整个就可以。程式就算出来了，好，原理大概就这样，其实也蛮简单的，好，那我们的实作的因情况就发生这样的一个情况，这是我们用 OpenAI 当中一个DALL-E 软体所产生的哈，高斯的一个画像哈，有点像的。Lico 它设的一些值有的时候是非常大啊，所以跑一跑就出现错误了，所以我们 runtime error 就产生了。那这边它所给的一个阵列，实际上是10万个零。所以你要整个 copy，然后一个去算也是很麻烦。我们当然不是那样去算，啊，那像这个，我们在先前 submit 的过程当中，这边就会碰到所谓overflow 的一个情形，所以 int 是不够的，啊，所以它要求它所传回的值是所谓的在 C 加加情况它是 long。好，所以这个在程式撰写里面要稍微小心。那所以 long 呢，是它要求所传回来的一个形态。那我们所以在第15行的地方，这边我们必须要做强制转换。好，这边当然就是刚刚所提到的那个 n 乘以 n 加一除以二的那个公式。好，那我们已经知道它的 len 的长度，然后代入。好，那这边确实就是一个 for 回圈。那我们 PREV 一开始是设一，A 的长度一开始是设零，然后回圈这样跑。那基本上就可以把它整个把它解出来。好，那这个是解决所谓的。最大，应该不是最大了，应该是所有田零子阵列的一个总数啊的一个问题，我们透过这样的方式就可以把它解出来了。好，另外一个问题，它是把它标示为简单啊，确实它也比较简单。那我们先前也把它解出来，但是用的是其他的一个方法。我们发现呢，其实这个透过所谓最大田零子阵列的方式也可以去解答这样一个问题，那不过只不过是在处理上要稍微小心一点。那我们所以它这里的变数
的那个字样，它是改成所谓的 flower bed。那它以这边的一个情况来讲，那我们也是透过这两个变数去做在回圈里面呢去做适当的一个变化。整个流程跟我们解上一个问题的解法呢，我们其实都没有很大一个差异。那我们这里面呢，我们其实要考虑的就是说，为了在解题方便起见呢，我们其实会先将这个阵列做一点变形。所以特别是当你在边边的情况，所以你在这边多添加一跟零，其实是没有影响的，而且可能对你解题更为方便。尤其是在最后的时候，你再多添零跟一，所以跟原先的情形并没有任何的一个影响所以这是我们在解题上我们做一点先前的一个处理所以在程式上呢，那因为我们前面是有填一零。所以，我们回圈当然是从我们真正的这个索引子零的地方开始跑，所以它这一开始它的PREV 开始它只是零，但是它的长度是一因为已经有了这个必须要把它算进来。好，那这边当然你在处理的时候呢。我们基本上你能种多少花，跟你求出它的长度呢，其实是有关联的。基本上就是透过这样一个方式，长度减一再除以二，长度减一再除以二，然后是无条件舍去，必须是这样。那透过这样的方式，我们就可以把它解出来。那我们在回圈当中，如果说它已经达到你这样的一个 n，如果说你可以种植的花已经超过它的要求的话，所以你的 sum 如果大于等于 n 的话，那我们就当然就 return true。然后在最后的时候，如果这个整个回圈跑完还是没办法全部完全都验证，我们最后还是在 return 这个值，看你的 sum 是大于等于 n，所以这个是整个那个解答。好，接下来我们看程式实作的部分。有关程式实作的部分呢，我们这边当然就跟简报是一样哈。前面这边的话，我们当然是去算它所有天零子阵列的个数。好，那另外一个就是说，你可以种多少花基本上它的一个程式架构都是差不多的。好，所以我们这里用到的例子呢，就是它给我们那个求。那个田林子阵列总数的那个让出错的那个例子所以我们它就是总共是10万个零所以我们在这个 vector int 我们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就先用建构的方式嘛，总共是10万个，然后大家都是零，然后我们就看它能填多少个，它到底有几个。田零的那个子阵列，那同时呢，我们如果说，将这么多的零，这样的一个阵列呢，里面呢，我们都种花，看它是不是可以是它的个数的一半，是不是可以成立？好，我们把它执行一下，好，编译执行一下。所以基本上出来了所以我们这边所
得到的第一个的值是五零零零零五零零零零，这么大的数字，这个当然是超过最大的 INT 的那个值。那是不是可以种这么多花呢？一半个数的花呢？5万朵花嘛，当然是可以。好，那我们就先到这里。